This is my story. It's true. 1月19日下午2点，韩国演艺圈顶级明星情侣任和金泰熙在首尔嘉惠洞天主教堂举行婚礼，正式结为夫妻。除了双方父母外，歌手鸟叔、朴振英、朴俊亨、尹启相、金泰宇、安胜基以及金泰熙的闺中密友李哈尼等也在现场，见证了两人的幸福结合。当天的婚礼在高度保密状态下进行，出入车辆均需检查以及核对，甚至连出席婚礼的人员也是当天早晨才得知举行地点和时间。任和金泰熙于2012年拍摄广告时相识，后发展为恋人关系，经过5年的恋爱修成正果。任在金泰熙的影响下接受了天主教的洗礼，成为信徒。婚礼结束后，两人将不进行新婚旅行。下午二人行礼时的背影照已率先于网上曝光，当中金泰熙更穿上短裙款的婚纱，非常青春俏皮，两人连背影都看起来十分幸福。您是来韩国旅游的吗？还是专门来看 Rain 的呢？我是来旅游路过。然后你现在听说 Rain 和金泰熙结婚的这个消息的话，就是有什么想说的话吗？我也没想到今天会碰见这个现场，我挺开心的，恭喜他们呀。